Hello，大家好，Good morning teacher，我叫海乐，今年23，是个男孩，我有轮胎。我穿42的鞋，嘴是36的，身高是1.9米，体重是76公斤。前段时间他们都割麦子，我没有割，因为天太热，我想等秋天再割麦子。秋高气爽，凉快。秋天割的话，就是秋收万颗子，那样产量高，收得多。哇，好高级。秋天还是一个丰收的季节。哇塞，我真聪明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吧，我放你们一马。